嗨，我是李志强，不要66号。嗨，我是杨强生，不要84号。大家好，我是文展的，我背号40号。大家好，我是楚坚，我的背号38号。大家好，我是陈冠勋，背号59号。最输的要被大家砍了。哈、欸，视线很痛。怎样砍额头？那叫什么？都可以，你要剑。冠勋。自己的绰号是什么？一样。犀牛。小温。李杰。郑杰是。举手，举手！你这太内格了吧？是每个都要回答，所以你一题了，输一题了。没有示范，不是没有，直接开始，没有那个，那个内格就算了。他很想看到被弹到。最喜欢吃的食物。饭，饭，香蕉，看到吗？好，你来，你。你最想吃？西瓜吗？偷吃吸管。吸管，吸管，吸管偷吃哦。喜欢的看相学啊，少俊崇文，那个崇文，OK， 崇文，他说崇文，那你没有讲吗？对，他说，就是你，王维恩，谁最帅？谁最帅啊？丁哥，对，陈军峰，陈军哥，啊，太慢了，你就是你两级的，在球队里最好的人，跟你最好的，右军，你上来讲，右枪。28哇我八十八麦当劳蜡笔小新蜡笔小新我刚才说的那个哦他没枪啊不是吗你没枪啊举手举手超冷啊他没奖金啊冠军吧冠军吧好了吗先举的就不算190多少？九十四。好，对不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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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十四。好。好。四。红掉。没有，你刚刚没有录到。是。哎，哪里有这样的？他刚刚打了。没录到。可